大陆渔船越界遭海巡查缉造成2死意外风波尚未平息。19号下午传出蓝色公路游艇出日号遭大陆海警拦截登检，再度引发国人关注。不过对于平时出海捕钓鱼的渔民们来说，似乎不受2起事件影响，仍照常出海，只是渔民们仍希望事件早点落幕，让两岸关系回归常态。看人啊，因为有的人他自己本身有在做一些奇怪的事情，那可能他们就会啊。可是像我觉得我是单纯的渔民，即使说被拦检啊，因为其实像大陆船他们闯进来我们这边，那他们也是被拦检。那我们这边一般也不是说每一艘都会做出什么事情，那一般啊，他们很大概率都嘛是记录做一做，然后就放回去了。那我们这边也没做什么事情，又在我们自己的地方，那要担心什么？对啊，所以的话还是照常出海。对啊，那毕竟生活要过。近来金门再度成为全国焦点，接二连三发生攸关两岸关系的事件持续上演。但对于市井小民来说，舞照跳，马照跑，生活还是要过。不少后丰港渔民照常出海捕钓鱼。其实他们不是针对我们这些钓客渔民他昨天那种动作只是说杀鸡儆猴啦，给了一个，比如说他很重视他们这个渔民死亡的这2位。对啊，不然平常你看看这20-30年前哪有过这种事？只要是大人2人内，他从来都不会跨越啊。了解。他这次其实是给中央一个警告了，我们不是没有作为所以那出海人照常照常啊！你看看那个他们蓝色公路旁边那个龙湖屿那边都很多人在钓鱼啊，上百艘了，他也不会去骚扰啊。就是了解。他今天是针对你这个游轮，他让你上报，让你中央重视一下，不要这样乱搞到最后我们这个渔民是无所谓。OK， 是针对你们这个就是中央啊，是针对我们这个地方啊。针对出日号被拦查登检，渔民表示，这只是大陆杀鸡儆猴的做法，再表示他们对于陆渔民发生这起死亡的重视，也给台湾中央一个警告。而渔民只希望事件赶快落幕，让两岸紧张关系不要再升温。